我要讲的是，这个起点从1920年代开始，我们就没有了。好，我们慢慢就注定要走向这个世界。日本给我们一个好的建设，但是也带来一个我们失去的哈。好的建设不是说完全一无是处了。但是作为一个社会学者哈，我想作为一个批判者，我们要讲的不是好话哈，所以我们尽量去找出来它造成了什么后果。好，就如此而已。那就好，到这里好。可以操纵是？对。好。OK， 好，那后面这样看得到吗？好，那这些材料呢，是后来陆陆续续跟台湾文学界的一些朋友接触以后，他们提供给我的嘛。那我也我说实在，我从文学界受益非常多了哈。那这个是我们讲读台湾文学一定都知道这一篇非常有名的哈，写在1936年哈。写朱点理的《秋信》。前面那个呢他利用一个清代的秀才斗文先生，然后他这个场景描述的是1935年的博览会。当然这个已经在我论文的分析的架构之后了哈。但是我利用这一段呢作为一个开头就是斗文先生他觉得他失去了什么？他失去的不是一个自然的建筑物。所以我们要讲的是空间跟地方呢不一样，它不一样呢并不在于那个自然的建筑物，它在于自然建筑物里面赋予的意义。那这个其实就是现象学式的空间理论或者我们比较清楚的叫段义孚他的一个主张。那我们等一下会提到这个。所以我们中间看到他慢慢的，我们看下一段好了那斗文先生呢在那边混了半天，然后他觉得找不到他熟悉的台北。所以呢，他就问了一个车夫说：“那个五台衙在什么地方？”那实际上问的是布政使司了就计程车不是计程车，人力车夫呢就在那边跟他为了要赚他的钱说：“好了，我载你去了。”就把他载到植物园，就把他放下来那如果我们今天是植物园的话，会看到一个那一栋是什么？那一栋是布政使司，是日本日本总督府呢把它全部拆掉编号，然后呢搬到植物园，再重新拼起来的一个迷你版因为大概只有原来的大概1/3到1/2的一个规模，那重新拼凑起来，然后结局呢就是斗文先生就坐在那个站着还坐着我忘了，就在那个府台衙门前面然后感叹了一番，就故事就结束了好，那府台衙门呢，建筑物还是原来的府台衙门但是呢，它被搬到那个地方去，就纯粹作为一个展示品那我想失去了一些东西，那这个东西呢，我慢慢的用一些概念呢来说明。好，那所以这里就是我刚刚提到我这本书其实最根本的一个理论的意涵，如果让我简化来讲的话，就是在分两个字，一个叫做 space， 一个叫做 place。那我这里面要讲的是 space 这个字。那这个字呢，就是我们讲现代社会出现之后，它成为一种统治的模式。那这个概念我来自于Michel Foucault 的启发那尤其是他在那个 Discipline and Punish 就是规训与惩罚那本书里面所提到的一个关于原型监狱的一些分析那这是我的一个启发点。那我这里呢用一个比较像科普一样的一本科普书就是那个空间地图那这本我非常推崇因为它其实是一个受过科学训练，应该是只念到硕士学位，然后从事新闻写作，但他为了要说明说我们今天的网络世界是一个新的但是有意义的空间。所以呢，他从说那空间这个概念是什么？他指的他这里面要分析的就是说，原来呢这个空间的意义呢由神所赋予由神所赋予。所以他都在分析但丁以前，利用但丁的神学，然后大量的分析空间是什么。然后呢，一直到牛顿的时候呢，那个启蒙时代的科学家主要就是从笛卡尔开始我们先提到从笛卡尔开始。那笛卡尔他本身是一个神学家，事实上他创造的我思故我在的这样的一个理论主要就是为了要让上帝找到一个至高无上的位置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在笛卡尔之前的文艺复兴出现了几个我们现在都熟知的那些很白目的艺术家北巴菲就是达文西、米开朗基罗、拉斐尔最早多拉泰罗那就构成了忍者龟系统好，那几个忍者龟呢，他们不断的去挑战这个人跟神之间的关系。所以他们去画人的去描述人的线条，去告诉就是那个达文西密码里面的维特鲁威人那是一个人人最完美的一个典型。
那这个功劳呢，不是上帝，是人自己啊。所以他们呢开始挑起了一个斗争，就是说人这个主体跟神那个至高无上的支配者之间的关系到底是什么？那笛卡尔为了要寻找一个位置，就是说，其实每个人都有主体，每个人都有主体性。那我们互相把对方当作是客体，但是这样子产生一个麻烦，就是主体跟客体之间无法融合，所以我们必须要让上帝安置一个位置，作为一个至高无上的一个主体者。那这是笛卡尔的理论。但是呢，这个理论创造出来之后，就所谓的二元论。二元论就是主跟客二元。主跟客二元呢，并没有像笛卡尔所设想的那样子融合得非常好，由上帝支配一切。慢慢的呢，主体的哲学、主体的科学凌驾了客体的研究。那所以慢慢到最后，牛顿的理论出现，被我认为就是也是那个 Wharton 他的一个说明，就是来到了一个转折点。所以笛卡尔的坐标系的空间就是那个 sy 就会 syz 就可以决定任何一点。我只要知道呢任何一点，我就可以计算两点之间的距离，绝对没有问题。我只要利用空间系。那牛顿的惯性定律的空间呢，就是我刚提到的就是我们没有办法呢因为惯性定律的关系了。惯性定律的第一条应该说三大定律第一条就是惯性定律。惯性定律呢，就是说如果没有摩擦力，东西会一直上去，会一直走，它不会停。它不会停的话呢，我们就设想，如果往上的话会去哪？